把接头换成 P1 接头。因为之前主水管用的是40的型号，在装接头之前还需要变形到32的型号，之后再接上类似的4头，并且因为型号的不同，所以每热容一个接头又得换一次热容机上的型号。2楼卫生间如何让 P1 管转化成 PPR 管？随后检查了所有的出水口，没有发现漏点。接着又看下山崖流水的情况。山崖流水水量一般，只有低处有水，高处水量非常小，不过好解决，在地钻个脚法控制水量就可以了。之前改造好的这间房间现在也通上水了，等我接上热水浴池就可以泡澡了。现在再看一下检修穿线口，院子内的鱼池、山洞、大门以及灯光的线管都聚集于此，就连通往院外也是没问题的。最重要的是还预留了用水的开关，并且室内的总开关也在这里。万万没想到休息时间自己动手改造到第3年，才让我实现了用水用电自由。